行走最右侧车道，即将在红绿灯路口右转。右转，然后驶入右侧两车道，进入金沙江路。红绿灯处有压线牌照，沿当前道路继续行驶1.2公里。前方金沙江路有250米行驶缓慢，预计通行时间2分钟。前方红绿灯路口直行，走右侧两车道。前方900米内有多个违法牌照。前方红绿灯路口请直行。过红绿灯后，下的红绿灯左转。即将向左前方上高架。向左前方上高架。您将在中环路上继续行驶5.5公里。350米处有限速80牌照。400米处有压线牌照。告诉沿主路上坡。
侧汇入口，建议靠左侧或中间行驶。你以为你长得好，别的车就不蹭你了吗？500米处有限速80拍照，当前车速73。请沿中环路继续行驶3.5公里，靠左沿主路行驶，300米处有压线拍照。600米处有限速80拍照，当前车速81。当前车速84，限速80，请减速。前方1.9公里内有多个违法牌照。前车速84，限速80，请减速。1.2公里后，向右前方进入匝道，往真华路方向。800米后，向右前方进入匝道，往真华路方向。前方有长视线，请驶入最右侧车道。右边即将有长视线，请驶入最右侧车道。向右前方进入匝道，往真华路方向，然后匝道上向右前方行驶。匝道上有限速40拍照。向右前方下坡，往真华路方向。沿当前道路继续行驶1.1公里。350米处有闯红灯和压线拍照。红绿灯后，在下个路口向左前方行驶。